这是谁的裤子呀？哦，塞罗，那是你的裤子吗？哦，不是，我的裤子我已经穿上了。哦，那杰德，这个是你的裤子吗？哦，这个也不是我的，我的我已经穿好了呀。那我的衣服上哪儿去了？光剩裤子了，没看见衣服。贝利亚，我是你的吗？嘿嘿嘿，我是黑乎乎的，我全身都是黑的，你这是红颜色的，肯定不是我的了。那我是谁的裤子呢？哎呀，这一早上我找不到我的裤子了，我的裤子哪里去了？嘿，迪迦，刚才你的裤子来找我们了，好像在前面，你快点去找一下。哦，谢谢塞罗，我快走快走，快点走，这裤子在哪儿呢？哎呀，你一早上起来穿个衣服这么慢，你的裤子在这儿呢，我给你拿过来。哦，谢谢你贝利亚，哎呀，那我赶紧穿上，哎呦，穿穿。哎呀，我的裤子终于找到了，哎，我穿上了，哎呀，穿上好舒服呀。